大家好，我叫刘大胜，现在是大概6-7点钟吧，晚上。这边我本来想坐在车里面嘛，但是老坐在车里面，我就感觉不舒服，想换一下。可是在外面这个风声很大，风声很大，而且这个苹果手机非常敏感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头发吹的。风真的很大，当然我现在是离亚利桑那应该比较近的吧。亚利桑那是什么地方呢？就是台积电要去投资的120亿美元投资了一个5纳米最先进制程吧，那个工厂就在亚利桑那。亚利桑那离我这，我现在开车2个小时应该就到了。亚利桑那也是一个好地方，主要是那边太热了，太热，没有那个，不像加州，加州是有海，亚利桑那是全是沙漠，太恐怖了，而且它那边的温度更高，更热。更干，实在受不了。包括拉斯维加斯，就整个美国内陆那一块，我说西部啊，西部远离海岸线了，太干了，实在受不了，太热。就现在我已经在加州的深处，相当于沙漠地带嘛，我都要不停的喝水，要不然就干了。你看，水干。加州是个美好的地方，我可以说加州是这个星球上最美的最好的地方。加州没有比它更好了，没有。但据说纽约也不错啊、台湾这回台积电的投资吧，有人解读为更具有政治意义，因为觉得是台积电相当于5月20号蔡英文就要就职了嘛，台积电相当于给他送了一个大礼。还有呢，我知道几年前富士康那个人叫什么名字，富士康的老板他也说在美国建一个厂，是面板厂吧，也说要投资许很多很多钱，但现在呢也不了了之了。所以我希望台积电的厂能够说到做到，2021年开始建嘛，他说大概建个4年，那就是2024年、2025年能够解决，能够那个盖成。不过那个时候5纳米，我相信已经不是最先进的技术了，因为现在5纳米是最先进的。到明年，台积电会进行3纳米的制程，可能后年呢，已经就大规模商业化了3纳米。那就是2022年，到2025年、2024年，5纳米已经是落后一代的。当然，美国，我有时候在想啊，美国曾经在二战之后投资日本、欧洲，包括韩国、台湾，可是没想到今天呢，我原以为欧洲的那块它的科技会远远超过亚洲，但是根本不是这样，反而是亚洲，日本、台湾、韩国，他们在人类最先进的芯片领域还是很牛逼的，人类最先进的芯片领域啊。因为我在中国金方半导体，有两个青少年骑那个摩托车刚刚从这边过去，就是抬头嘛，像电影里面那种。这里就是美国，我在中国金方半导体曾经干过。怎么说呢，整个人类啊，大
概芯片产业，我们讲半导体芯片产业，主要就是四家，不是四家吧，五家吧，就是美国、日本、韩国、台湾、中国。中国是最低端的，就是那种打包啊、组装啊，还是什么封装啊，就最低端。但是即使是封装，它技术含量也是比较高的，一般人也干不了啊。之后美国是设计，包括美国是掌握高端的吧，软件设计，然后日本提供的主要擅长原材料设备，之后韩国和台湾便是专攻制造，高科技制造，中国呢就组装，然后就是一个组装力吧。基本上人类的芯片这个产业就是这样划分的。接着许多人说设计的，说那个科技就是科技含金量啊比较制造含金量高，但是我并不认同啊。因为在业界许多人实际上都知道制造芯片比那个设计更加困难，就在它的含金量啊，科技的那个高科技水平的那个技术难度啊更高，所以台湾还是可以的在这方面，包括韩国啊还真的是有点下子，有点下子。所以我也希望你们好好加油，好好加油啊。啊，我知道这边风声太大了，我觉得这个风声实在太大太大，所以我就先关掉，拜拜。这边加油站对面的几个小孩，他们应该是在拍那个抖音吧，特别有意思啊，他看到我在拍视频，抖音是中国在美国最成功的产品，一看就是在拍抖音，他在美国特别流行，可以说是。